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你来到我们的频道武术新传，遇见陈安茂老师。今天非常开心，再次遇见了武术界的领导品牌陈安茂老师，赶快一起来跟陈老师打一声招呼。陈老师你好，大家好，观众朋友你们好，好，以及高世峰老师，谢谢你的陈好，谢谢你的参与。好，老师，朋友问这个好问题，请问老师，冰箱是属火神吗？家里冰箱是否也要看方位？2台以上（括号包含2台）是否要排成一排呢？老师这一题，阳宅专家需要拜托您帮我们解答一下，谢谢。观众这一道题，冰箱在我的阳宅学常常跟客人讲，是我们家的3大财位：炉灶第一，梳妆台第2，冰箱第3。那冰箱为什么是第3财位？以前的人有仓储间，对，寒冷地带的人他有地窖，在储存食物过冬，是，所以地窖就像现在的冰箱。那我们的仓储间，像我们比较南方的亚热带地方的，它以前农耕的时候有一个仓库间，囤积地瓜啦、稻米啊、大豆啊这一些，所以冰箱在我们现在住家里面，你不可能有一个房间去囤积吃的东西嘛，放了应该会坏，所以大概都会放到冰箱里面去。所以冰箱它竟然是仓库间，冰箱放的位置方向是它没有方向的限定哦，但它有位置的限定。那我的仓库可以1间仓库、2个仓库，对，3间仓库，对，再来个地窖、冷藏库，那都没关系。所以冰箱在家里的数量它不受限制，它的方向也不受限制，但是它的位置有禁忌，是，所以这个就要因人而异。所以没有到各位的府上去看，都不知道你的冰箱要怎么放才对。所以这在阳宅学里面，冰箱如果摆错，可能会换桃花；对，冰箱如果摆错，可能百病丛生；是，冰箱如果摆错，可能会被劫财。是，因为它竟然是我们的仓库间，不要摆那个起尿器搞布碟，人家不来咬你，还对不起你。是，OK。所以老师，你的重点是冰箱方向反而不受限制，但是位置却很重要。对，会呈现这个不同的反应。这样，那如果我有同学他很需要招桃花，那冰箱要不要放在桃花的位置？会不会招桃花？冰箱不会招桃花，冰箱会招桃花，但是冰箱会招烂桃花。好，那我看冰箱不招桃花，会招烂桃花，这个是真的。为什么冰箱不会招桃花？它会招烂桃花。我仓储的东西，我不给家里的人吃，我拿去给别人吃，那请问那个别人是谁？不是心爱的人吗？老师，那是我心有余力，我再多照顾一户人家，你伟大。所以他不会招桃花，桃花叫做我还没有结婚，那我要如何引进我的伴？所以招桃花不在冰箱，招烂桃花，冰箱也有可能产生。哇，是老师这一题解说的真棒，再次感谢老师的阳宅学，谢谢你。OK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家家户户都有冰箱。老师说，冰箱是我们的第3个财位哦，所以相当重要。方向不重要，重点在位置摆哪里。那当然，只有实际到现场看你才会知道嘛，因为每个人家里状况不一样，对，空间不同。所以这题真的非常重要。有机会欢迎你重复多看几次。更棒的话，赶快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，因为每个人家里都有第3个重要财库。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我们下一支新影片啦！我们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。